请您加入赢家的行列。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大家好，人的一生当中，如果真的有机会，机会到的时候，你会不会选择陈立豪？各位，今天我录影的时间是早上10:06，各位，今天早上06，我为什么又要要求公司让我在早上来做录影？各位，我只是要跟你讲一个观念，叫做盲点测试。我跟你们说过，全国的投资朋友们，很多人就是不相信。你不相信，我讲给你听。所以我今天要求盘中来给你做验证。各位，我昨天是不是跟你讲，我四星 KY 又买回，有没有？我出掉了，而且我今天出到最高价，我又赚了50块到60块。我现在这个地方录影的时间，就是跟你讲，我出掉之后来录影给你看。所以各位，马上打下来给你看，你看，各位你看到了吗？马上拉回，而且我今天是出到最高价。我是谁？陈立豪。各位你看，今天美国股市4月19号凌晨收盘的美国股市一样盲点测试，各位你看到了吗？昨天我不是也跟你讲吗？昨天的还是一样盲点测试，各位你要相信吗？我真的是股市一流的老师，我的触觉我的感觉比谁都还厉害。各位，我现在拿手机给你验证，你看看我四星 KY 是不是今天出到最高价。所以你注意时间表，各位看一下，今天我们在四星 KY 这档股票，给你看到没有？各位，今天两个字，早上9:24，会员注意，3661的四星，昨天1290到1300有买回的人，各位1330、1350可以自行获利出场，依然短线进出。各位你看到吗？各位，我出掉了，我出掉之后要求公司让我来上电视节目，所以各位你看，目前打下来的打到1275。各位，我是谁？一流的老师。我让你们看一看，各位全国的观众，如果你真的愿意跟着立豪一起打江山，各位请你真的，你看看我今天我就一样再拿四星 KY 来给你做验证，来给你做例子。我们不要讲四月份之前的太前面了，因为我们赚了很多的钱，我就讲4月6号到今天，我只是印证给你看，告诉你一个观念叫盲点测试。各位听得懂意思吗？叫盲点测试。所以各位投资朋友，4月6号我买回1180到1190，我已经跟你说过了，早上9:45。好，各位，这是4月6号买的，对不对？1185、1190。好，各位投资朋友们，到了4月10号，我赚了190块，我在电视上跟你讲，我出了。各位，我还这个地方还跟你讲得很清楚，10张190万，100张1900万，对不对？那各位，我为什么我要出？为什么我要出？好，各位，我不但出了，我还跟各位当时兼放空，还去兼放空，兼放空之后，各位再赚60块，有没有？是不是再赚60块？因为直接杀回了嘛。你看我们出掉之后是不是杀回？各位，总共各位讲190加60块，是不是两次就250块？我都给你看过了，对不对？好，各位，4月13号打到1290再买回，4月14号1370又出，又再赚80块。各位，我电视上我都跟你讲过了，所以各位10张又80万，100张又800万，各位对不对？是不是完全正确？好，各位来，那我就是说我在电视上已经跟你讲，验证是最大的诚信。各位，你知道做生意365行，行行出状元，但是做生意一定要做到诚信。你知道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喜欢跟着陈立豪吗？因为我做到不造假、不作弊、不吹牛，你可以懂我意思吗？所以各位看，验证是最大的诚信。各位，四星 KY 做买进，4月6号赚190块。各位，4月11号做放空，各位赚60块。然后各位4月12号再买回，有没有？是不是各位我又出掉，是不是赚80块？各位你看，我当初我不是跟你讲，我都跟你讲过了吗？那各位，我赚了80块之后，各位你看，昨天四月十八号，各位，我昨天的电视节目里面有没有跟你讲，我又买回什么？四星 KY， 有没有？我会不会造假作弊？我从来不会造假作弊。那各位，我买到之后，昨天最低打到哪里？1270嘛。各位，昨天4月18号，我在电视上给你看过，你敢买吗？你敢进吗？各位，今天4月19号，
今天4月19号早上不是给你看过了吗？刚刚不是给你看过了吗？对不对？各位，今天两个字是不是出掉了？接近1330就出掉了。那各位，你昨天买到今天是不是赚钱了？你看各位是不是赚50块到60块？我的累计已经17455块了，各位17455块，各位十张就好，真实富贵千真万确，一个10张50万又落袋为安，而且我出掉了。出掉之后，各位，出掉之后，现在录影时间，各位10点12分，各位马上打回到哪里？马上打回到我现在的个录影时间1270，各位你看到了吗？我是谁？我是一流的老师，我是印证给你看。各位，非凡台、东森台，是因为我买不到，我帮不了很多人。我如果可以买得到，那些站着茅坑不拉屎的这些分析师或者这些学者，说实在的，真的没饭吃啊！我已经跟你说过，我带进一定负责带出，我都告诉你该怎么做了，对不对？所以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做股票没这么难啊，我只是印证给你看。很多人就是不信邪、铁齿，我也没办法。各位投资朋友们，今天我电视节目上测标，当你手机号码出现03467803467八，请你马上来电。各位不要问为什么，问的太多你赚不到钱呐、啊。好、哦，03各位678，各位如果做股票你真的愿意跟着陈立豪，马上来电。各位你看了、哦，好、哦、03467八，各位既立基跟立志手机号码中两号，马上来电。各位叫大财神03467867，好、哦，这个打错是678，好不好？电视节目上测标03467八，结果亲爱的投资朋友们，这档股票送给各位，你只要想到我当初送给你的4968，各位这档股票，各位你看，当我跟你送给你的时候，3月31号，你记不记得？3月31号送给你的利基，我当初跟你讲超级无敌大财神，感恩有你，希望相随，很多人不相信。不相信那是你的事，我只要做到，尽力做到就好。各位，3月31号送，对，那你3月31号送，4月6号就算你买嘛，对不对？各位一路飙，好，各位，我们做了两次，一路赚了36块，第二次157到160再买，有没有？157到160再买，各位又飙到188，两次，一次赚了36块，第二次赚了30块，各位总共赚了66块，叫利基。我当初不是送给你的礼物吗？那各位投资朋友们，送给你之后，结果我们在电视上不是又跟你讲送给你第二档股票吗？有没有？送给你第二支的股票叫利基第二，有没有？那结果利智6719，那各位6719这档股票是不是各位昨天是不是飙涨停？送给你之后飙涨停，各位你注意啊、哦，做股票千万不要乱追。今天拉回修正，各位你敢买吗？你敢进吗？如果各位投资朋友们，你相信利豪，其实在350块附近、355之间，各位短线又可以买一趟了，你相信吗？不相信随便你，我只是跟你这样子讲而已，你相不相信黑林道会打击？所以各位投资朋友们，今天最重要的是什么？今天最重要的是继利基、利智手机号码中两号，马上来电03467八。689 034689，好不好？各位我们测标是不是03468啊？678，诶，怎么完全都不一样？好，那电视号打错，赶快改034，好不好？034678，好了，我这边改了034678，哦，那个导播那边没有注意，034678，好不好？034678马上来电，各位034678。如果各位投资朋友，这档股票你要特别注意哦，我很在意哦，手机号码中两号034678，好吧，034678，请你马上来电。各位投资朋友们，侧标上以侧标上为主，034678中两号马上来电，好不好？结果亲爱的投资朋友们，做股票真的没有这么难，难在你的心里面。我们现在所有的业务都在等你，各位，因为我们新的股票又开始要出来了，新的股票开始要出来了，希望各位投资朋友们好好的把握一下。我们先进入休息，让我回一个电话，好不好？各位休息之后再回来。
全民抗涨大作战，888抗通膨专案，让您轻松的负担，帮助您快乐的赚钱。抗涨专线02-8511-3366，抗涨专线02-8511-3366，鼎业投顾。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邀请您加入赢家的行列。全国亲爱的观众，其实在台湾做股票，立豪在股市35年多了，我在20岁左右就已经接触台湾的股市，其实我看的实在真的很多，尤其是人性面。我为什么在电视上一直跟各位强调过一个观念，什么技术面的分析、基本面的分析，各位我跟你讲，那都不重要，重要的是筹码。因为当你看得懂技术面，当你懂得基本面的时候，各位法人比你还懂啊，你不要说你懂到哪里去啊。很多人有一些分析师自以为自己很厉害，讲了很多的技术面，很多的基本面，让别人听不懂。那很多的散户很可怜，你只要越讲的他听不懂，他觉得哦你讲的有道理。各位你错了，在台湾的股市，你讲的越复杂，你讲的越繁琐，你死的越惨。各位，台湾的股市，各位基本面、产业面的东西，完全掌握在报章、媒体、杂志，甚至于这些公司派、这些作手当中。那他们不杀你，杀谁？所以我的投信朋友常常跟我讲：“利豪，你在电视上不能讲得太清楚。”我跟他讲为什么不能讲得太清楚太准，他说你讲得太清楚太准没人要相信。然后他又说了：“利豪，你那个在电视上也不能讲得太烂。”我说为什么？他说你讲得太烂人家看不下去啊，人家也不会听啊。哎，有道理哦，真的有道理哦。那我说你要怎么讲？他说啊，你要像我们投信法人跟那个外资哦的顾问在写报表的时候写到模棱两可。比如讲说哦，台积电如果突破哪里、哦、拉回就是买，台积电如果灌破哪里、哦、反弹就是放空、哦、就要出了。各位你听到这句话不觉得只有两个字叫废话吗？但是全国的观众很多投资人就是喜欢听这个废话，所以我在电视上跟你们讲，我不会造假，不会作弊，不会欺骗，不会吹牛，原因在这里。全国的观众，陈立豪在股市35年多，我奉劝你一句话好不好？如果你真的要选择一个老师，你就选择一个老师看他一个礼拜就好，来验证一下。不要每天早上从早上遥控器一直看，看到晚上还在那边转转转，转到最后隔天还是一样。哎，老师，什么股票可以买哈？你在浪费你的生命啊！你听得懂吗？
我最讨厌这种人。那我的个性很直接，我不会造假，不会作弊，我跟你讲什么就是什么。我看的太多了。刚刚我继续我没讲完的，我的投信朋友就跟我讲，刚刚我不是跟你讲吗？他说你讲的越模糊，人家、啊、搞不好还会越相信。我跟他讲，这种话不要告诉我，我跟你们不一样，我是一个正派的老师，我是一个股市的清流，我就是要讲到我真的实实在在有做讲给你听。就像四星 KY， 我都打在侧标上给你看，昨天买今天马上卖，而且各位拉回来再买，你看注意看，我今天讲给你听了各位，如果今天打下来，跟我刚刚早上卖掉的对不对，打下来各位一样可以买，打下来一样可以买了。我是谁？一流的老师、欸、打下来一样可以买，对不对？各位做股票要有这个 gas， 不然你不要做了。各位听了吧，你看6719这档股票，我刚刚不是才刚讲吗？350块、355块附近也是可以买，你看马上反弹，但是各位买着就摆着，因为这档股票有一个目标价、哦啊、我只是跟你讲，你就照做就好，对不对？很多的股票来回做价差，给我昨天不是跟你讲还有一档股票吗？那个嘉登有没有？我昨天不是也讲吗？买回什么？买回嘉登啊，对，我不会造假，不会作弊啊，只是 你愿不愿意相信，那是一回事啊。你看，你不相信，不相信，你看，对，对不对？这里有没有？不是嘉登吗？啊，昨天不是也买回嘉登，有没有？各位，你看3680，啊，今天也是红的啊，还曾经拉到351块半，对不对？啊，那如果昨天343附近买的啊，不是也是赚钱吗？只是短线还没有要出而已啊，对不对？啊，昨天4月18号，如果你在这样343附近买的，对不对？那刚刚有拉到351块半，我也没出啊，因为那个赚的太少，我就不想出了。听得懂吗？对不对？所以各位真的，你要，而且各位，你看长荣航太这档股票，昨天买到，如果当冲也赚7块8块。那各位你看又拉回到昨天我建议的价钱115到118，有没有看到又拉回来了？你看，所以各位我不是跟你讲吗，做股票你要懂得来龙去脉，听得懂意思吗？来龙去脉，盲点测试，我跟你讲你要相信。哎，各位继续刚刚我讲的话，我的投信朋友不是讲吗，到最后他跟我补了一句，利好，其实台湾的散户、哦、你不要去可怜他了，真的是这样讲哦，如果没有这样讲我退出股市，我讲话是真的。不但投信朋友跟我讲，外资法人也在讲，他说利好利好，你真的、哦、不要去管那个投信、啊、你不要管那个这些投资的散户，反正散户死了一批还有一批、啊、他说散户死了一批还有一批、啊、各位你是哪一批？你是哪一批？当我听到这个的时候，我就告诉我的朋友，我们的朋友，我做朋友哦、不要跟我讲这些有的没有的废话，要嘛讲一个诚恳的，好不好？讲一个真正的方向，没有人讲得出来，真的没有人讲得出来哦，没有人看好也没有人看坏，都没有，就讲那模棱两可的。所以我发现在台湾、哦、在台湾的股票市场里面跟主力大户是一样奸啊，奸商，知道吗？台湾股市也是一样啊，诈骗集团呢、啊，真的，除了我之外不是的，真的，因为我跟你讲，我不造假，不作弊，不欺骗，不吹牛嘛。各位，你有没有发现很多的人现在，你手机上每天都会收到一些莫名其怪的讯息，有没有？借助什么假借什么主持人，假借什么投顾老师啊，假借什么东西啊，诈骗集团呢、啊？但是很多的阿呆，很多的小白就会被骗了、啊、没有办法，这社会社场，这个市场就是这样啊，这社会就是这样啊。因为你讲的饼，你画的饼越大、哦、或者你讲的越模糊不清啊，这些阿呆，这些小白就会冲进去，带着钢盔就冲进去了，就是这样。所以我有时候一直感觉到台湾为什么会迈入这样可怜的社会，消贪嘛，消贪扔给咱啊，然后各位又不去做功课，
我所谓的做功课，就好好的去看一看哪一个真的投顾老师是讲实话的，真正实实在在要帮你赚钱的人，你要去支持他，不要真的是笨笨的，知道吗？所以各位，你看四星 KY， 从我多久几年前就跟你讲，我一直来回做价差，我都跟你讲得很清楚了。到目前为止，我已经累计到17455块了，对不对？昨天买，今天早上就给你出掉了，你看，马上赚50到60块。那各位，你看，现在又打回这边地方，你敢不敢买？你敢不敢买嘛？一样的道理嘛。各位，做股票不在乎你分析的再准、再好、再精确，而是你有没有那个勇气、霸气跟行动力，如此而已，对不对？你没有勇气、没有霸气，你没有行动力，你在股市里面讲了这么多的废话有用吗？各位，讲废话谁不会讲？三岁小孩都有时候会讲废话，还会讲故事给你听呢。现在小孩都很聪明了，对不对？你要的是一个实实在在、真的能够帮你赚钱的老师，那叫陈立豪。当你的侧标各位注意哦，你手机号码出现034678，好，034678，马上来电，各位。你不要像上次你利基没拿到，对不对？上次各位利基你没拿到，第一次36块，第二次30块，各位两次就66块，对不对？结果送你个励志，马上隔天飙涨停，有没有？对不对？那现在这档股票，当你的手机号码中2号034678，马上来电，好不好？真的，马上来电呢、啊。很多人就喜欢那种拿了什么啊涨停板啊干嘛干嘛的。各位讲难听一点，如果一个人哦每天都可以拿到涨停板哦，啊自己躺着赚就好了，不用出来了，知道吗？听得懂意思吗？自己躺着赚就好，不用出来了。那我陈立豪，你会讲说哦，那立豪老师，那你现在这没有涨停板的，有赚到钱的要进出。各位，我跟你讲，我是告诉你一个观念，我现在是教你一个观念，叫盲点测试。各位，以我们的实力要做那个小型股，不要讲说涨停板了、啊，一档股票要10只涨停板、20只、30只很容易，只是怎么进怎么出啊。我不是跟你讲，哎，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呢，资产就有1500亿以上呢。我又不是只有一个朋友，我很多朋友呢。各位，假设我们自己去玩一些小型股，我们要拉个10只涨停板、20只也可以，有意思吗？有稀奇吗？一点都不稀奇。我要跟你讲的是，你能够买得到，要你能够赚得到，要真正可以放口袋，那才有用嘛。那各位，你买不到又赚不到的有用吗？人在吃饭，你在发烧，敢有效？无效啦，对不对？所以各位，今天立豪利用这盘中的节目，只是跟你们讲，哎，我真的很厉害，对不对？各位，你看。我刚刚跟你讲，你1270附近1280再买，现在又红了，你看，对不对？各位做股票真的是这样，你看，你刚刚如果在买，刚刚买，现在不是要慢慢拉上来的吗？哎，我在表演给你看，我在验证给你看，我在讲给你看呢。我是谁？股市一流的老师，任何一档股票都 OK 了，真的了。所以各位投资朋友们，当你的手机号码034678中2号，马上来电。我再强调一次，各位，三角形金字塔70%是辛苦人，20%是一般人，大家都想要变成有钱人。那各位怎么变有钱人？很简单呢，看这个就好了，跟着立豪安心放心又开心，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啊。各位，你记不记得这个？绝对不是天方夜谭，300万要变成3000万，马上来电，真的，好不好？跟着立豪安心放心又开心，一通电话我真的帮得到你。结果亲爱的投资朋友们，做股票它真的没有这么难，难在你的心里面，我只能这样说了，好不好？各位，像这档股票的金星科也是啊，那一天我们不是跟你讲拉回到493附近要去买吗？结果各位，你看昨天拉到520哦，昨天拉到520哦，你就算493买的，各位那一天买，那一天最低492嘛，对不对？那你是不是哎，到就像昨天你短线出一趟，你是不是赚了三十哎，将近快30块，对不对？算27块好了，对不对？那你短线出掉也可以10张，也20几万呢、啊。那各位拉回来还不可以一样可以买啊，一样啊。因为我跟你讲，
做股票你要懂得真的盲点测试。今天我语重心长的跟各位讲，教学相长，好不好？那各位手机号码中03-4678，随便中两号马上来电，好不好？那各位跟着利好，安心发心又开心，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全国的观众要跟也要跟一流的，要跟也要跟全国第一名的老师，不造假，不作弊，不欺骗，不吹牛，如此而已。好，各位来，这档股票赶快拿着，明天开始要飙的，就这样，好吧？送给全国的观众，好吗？好，手机号码中两号马上来电，03-4678，中两号马上来电，拜拜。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